是用一款免费的线上音效产生器 popup.ai， 可以直接在网址列输入 popup.ai， 或是在说明栏里面直接点选连结进入。在 popup.ai 的页面上，可以直接看到 Create Sound Effect Now， 点选进入，可以看到这是一款免费的 AI 音效产生器。在下方的对话框可以看到 Smart Mode， 我们可以简单的输入文字的描述，就能够产生音效。它也支援了非常多的语言，像是英文、法文、日文、中文、韩文等等。如果觉得英文的界面看起来有点麻烦，可以直接翻译网页。接下来就输入简单的描述来让它自动产生音效。我们让它产生台风来袭时狂风暴雨的声音，直接按下产生。产生完成之后呢，会提供2条音效的选项，可以试听。这是第2款。接下来我们可以选择下载，我们可以看到分享到收藏，也就是说所有的访客都可以发现我们所创作的音效。产生的是 WAV 的音讯档，音效的长度是30秒。